华人移居印尼历史悠久，17世纪西方殖民者入侵东南亚前，印尼华人人口近过万。如今，印尼华人约占印尼人口的1.2%至5%，超过280万人，是世界上最大海外华人社区之一。今天阿迪带大家看看过往华人在印尼的足迹。OK， 现在我们就要出发去当地最近的什么唐人街。请问你现在什么样的心情呢？很开心，我也开心。现在我所位于的就是印尼的梅加兰啊，现在我所位于的就是印尼的苏纳巴雅，也就是泗水哦，它也是印尼的第2大城市，也是印尼重要的工商业城市和海港。那么现在位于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泗水的唐人街哦，这里有个很大的牌坊，就写着 Kia。泗水是约300多万人，早期的泗水唐人街哦，包括泗水北部热闹商业中心。唐人街中的街道，如附近的这个昆班街本啊、崩嘎啷以及这个巴巴桑啊，也就是这边泗水唐人街比较重要的一个商业街道哦。这边呢，唐人街牌坊两边呢就各有左右一头狮子啊来镇守着。唐人街附近的商店啊，都是以这个五金以及建材商店为主哦。大家可以看得到很多都是以华文来命名的一个店铺哦。那当然，然后能只用整套入口有个那子缺价。刚刚看到呢，这个牌坊啊，就是上面2条龙啊，然后就是我刚刚所说的这个 Kembang加本啊，这边呢看到一个很有特色的房子啊，写着杂运动店啊，就是卖运动产品之类的。可以看得到，这路上面还有挂有一些带有传统气息的一个灯笼啊，还有龙啊，应该是他们这边度过一些华人的一些传统节日啊，然后所挂上去。到现在的可以看得出，这附近的店铺真的全部都是以中文命名的。荣耀兄弟贸易公司，还有这个成功形象文具店，这附近基本上都是以华文来命名的。这边还有一个启发贸易公司啊，顺利文具店。哦，你会说华文哦？我不但有一点点啦，一点点，没有学中文吗？不是以前有华文学校吗？不读书了。哦，不读书。谢谢啊。财富的来源，爬啥戏来的？中国菜啊，中国菜的。会说华语吗？一点点。一点点啊。中哪里中？我中国潮州。就那啊，你是来第几代了？这边第三代，祖籍哪里啊？家乡在福建漳州。这里我问了好多华人都不太会说中文了。为什么不能够？根据印尼学者称，在荷兰殖民时期另有其名，这一带商贸繁荣，准许日本人在此经营嫖娼馆，也就改名为日本花街。那个昆班加本表面的意思是日本之花，实际上是在日本侵占时期，日军都会来这里寻欢。牌楼另一面写的是用印尼语 Gia Gia 的谐音，闽南语 Gia Gia， 也就是走走逛逛的意思。海外建立的第一个华人共和国，亚洲第一个共和制国家，
清朝人口暴增，闽粤等地大批人下南洋谋生。出生在广东嘉应州今梅州市的罗芳伯，中秀才后多年考不上举人，一气之下丢了4书5经，跟随同乡下南洋。罗芳伯和100多同乡出资到婆罗洲班贾尔苏丹国开公司。婆罗洲盛产金矿，罗芳伯他们就开采金矿。他勤奋努力又识字，所以他在婆罗洲混得很好，亲戚同乡大批追随。婆罗洲明末后成了华人聚集地，都是迫于压力来到此。罗芳伯发现婆罗洲的华人过得贫困潦倒，经常救济当地华人，口碑极好，同时积极帮助提高当地土著人生活质量，受到同胞和土著人的一致尊敬拥护，团结同胞，免受他人压迫，组建同乡会，帮助当地人数次击退外来入侵者，平息土匪海盗，疏通海路，为当地做出贡献。武装力量发展到3万多人，大家一直推举罗芳伯为首领，土著20多万人归附，依附于他的百姓多达100多万。苏丹也对其劝解，让出王位，自己甘愿做臣子。罗芳伯拒绝。1777年，经不住苏丹100多万百姓的劝进，拥戴下，罗芳伯担任大唐总长。罗芳伯表示自己永不称王。南方共和国成立。南方共和国成立后，罗芳伯派人回祖国，向乾隆进贡，请求纳土归降。乾隆认为这群华人是天朝弃民，不想理睬，也不承认南方共和国。当时荷兰殖民者势力到达东南岸，罗芳伯需要借助清朝力量。南方共和国对外宣称是清朝附属国，荷兰殖民者不敢轻举妄动。2次鸦片战争失败，荷兰殖民者看到清朝的疲弱，大举进攻南方共和国。1886年，荷兰凭借坚船利炮攻克南方共和国首都东万律，直到1912年清朝灭亡，中华民国成立后，荷兰才正式宣布对南方国的占领。南方共和国自立国到灭亡，共经历107年。要一点鸡肉吧，一点点，然后再要一点点卤肉吗？啊，对，要一点点卤肉。这个对对对对。放这个啊，可以。然后再要。一个人吃啊？对对对，一个人吃。吃粥还是饭？喝粥吧，喝粥吧。OK OK OK。够吧？够。OK。这个菜有吗？可以可以可以。不是。第3代啊。这2天发烧感冒了，然后现在我朋友被我传染到了，然后现在他躺在酒店里，然后我负责出来找吃的，顺便给他打包。很多卤水哦，这里。我现在所点的就是潮州的粥哦，就是有很多一些卤水啊，各种的卤水啊，还有一些白切鸡啊，然后弄成了一个粥哦，而且潮州的粥呢，就是弄得比较粘稠一点的，而且呢，这边的粥呢，也叫做飞机粥，因为以前分店呢是作为一个中转站，很多人都在这边转机，所以叫飞机粥。另外呢，就是那个香港经常说的打浪啊，也是所指的，就是像现在的一个潮州粥，就是卤水加很多的小吃，然后加上这一碗粘稠的粥。卤水，
就是鸡肝和鸡肉。Yang ku sayang, yang ku cinta, hanya kau seorang.